大家好，我是妮妮。那因为写这个已经写到不知道写什么了，然后其实因为我每次在写的时候，其实这个时间点上都其实蛮赶的，所以刚刚前面的人讲的就是肉肉的，我觉得很厉害。对，那我写了一个字是快乐的乐，那我希望 UG 的每一个人，然后在场的每一个人，喜欢同一师的每一个人，然后喜欢我们、爱我们的每一个人都可以很快乐，就是不管你在任何时候都可以很快乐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希望自己呢可以一直保持着很乐观的那颗心，那也希望在场的所有人都不要忘记乐观这件事情。谢谢，谢谢。